市长朱立伦来到中和慰问，包括警察、消防、民防、义消、义警、义行及里里巡守队员，而他们从八号开始都全员加入了春安的工作，时间有半个月。市长感谢他们的牺牲，坚守岗位，为市民的春节假期安全把关。所有在咱的工作，要靠咱，包括警察同仁，包括咱的义警，包括民防，包括志工，大家共同的合作。那除了我们的治安工作，交通的顺畅也要靠大家一起来。我们警察同仁也好，我们义交同仁，大家很辛苦的要维持我们的顺畅的交通，还有为民服务工作。市长与中和地区几位议员分别致赠了慰问金及慰问品给工作人员，表达一份心意，也为大家加油打气。但是市长也很重视我们这个新北市治安的维护，那今天特别来中和分局，替我们分局同仁加油打气，那我们这个同仁可以努力的维护我们的治安，让民众可以过个好年。对我们这一年来，对于我们辖区的一些救灾也好、黄线也好，以及呢那个救护的工作也好，给我们一个肯定。而春安工作期间，警局提供了多项为民服务的措施，像是民众举家外出巡迁、存提款互抄，以及机动派出所等等服务，民众都可以多加利用。中嘉新闻综合场报道。